公元前220年前后，中国北方草原自西而东分别居住着月支、匈奴、东胡等部族。匈奴大单于为了废长立幼，举兵攻打月支，欲借月支之手杀掉在月支当人质的默毒。看清楚了吗？我看到狼帐了。大王，这不可能！我在月支当人质，我阿爸绝不会派兵来攻打月支的。这个老头们是糊涂了吧？大王，您放心，让我劝他们回去。大王，不能让默毒去啊！老头们的第二个言之，给他生了儿子后，他……哦。来人呐，把默毒抓起来。大王，舅舅，父亲，哎，你看我的花好看吗？哎呀，好看，慢点，慢点。皮子，父亲，我给默毒准备那把剑呢。哎呀，在车里，自己找。啊。跳舞了，晚上跳。阿爸，我去见默毒了。啊，舅舅，默毒在兵营外。兵营外？为什么？舅舅跳舞好看。给。傻小子，告诉我，默毒现在在哪里呀？在笼子里。笼子里，匈奴人要跟我们打仗了。默毒是人质，我要杀了他。舅舅，
会活着的。
为什么救我？你不该死。我阿妈也是匈奴人。你阿妈是匈奴人？嗯，在我很小的时候就被东胡人抢走了。等我当了匈奴王，绝不让匈奴的女人被抢。你是草原上的雄鹰。陈宇，你看跳得多好。大陈宇，大陈宇，怎么了？下去。大陈宇，你没事吧？是真金人在惩罚我，我不该去攻打越州的。大王，真金人会永远保佑你的。去攻打越支，然后把墨都抢回来，这不正是你的想法吗？都是被你说昏了头。该死的越之王，你要敢动我的儿子，我就……哎呀，单于，单于，我们不是还有小儿子吗？嗯，你就是一只带毒刺的花儿，早晚有一天，我会被你毒死的。怎么会呢，大单于？传令，把攻打越支的人给我传回来。是。
奴，魔奴跑了。跑了？我倒要看一看，是那个老头们杀了儿子，还是儿子杀了老头们。来，让额娘看看。额姨真让人羡慕，嫁给单于，现在小王子又要继位。哎呀，可惜我这儿子太小了呀。哎，大单于不是还有一个大王子叫默读吗？你先出去玩去。嗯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他被送到月之当人质去了，被杀死了。怎么了？我们匈奴出兵坏了约定，月之抓到了把柄，默读大王子就被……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个了。你来了呀，就多待几天，正好看着我的儿子继位。嗯。上天赐予我们伟大头曼无上的权力，真金人保佑着我们伟大头曼，拯救我们草原上的匈奴。匈奴的狼藏在我们伟大头曼的血液里流淌，我们的小王子的身上也流淌着我们伟大头曼的血液。我们的小王子将手握狼杖，继承狼杖的权利。站住！不准进去！默读，是儿子默读。阿爸攻打月之，月之人要杀我，
但真金人永远保佑着您的儿子，他赐我一匹良马，又赐我30个日夜，把我带回到您的面前。真是我的儿子，大王子果然是真金人保佑。儿子这次回来，再也不离开阿爸一步了。整整3天3夜，目睹大难不死，必是真金人的安排。大单于说的对，当年墨都练刀，我就是他的靶子。哦，像这样。墨毒，举刀，前进，刺我，来，前进，刺我的心口。夏乐，你懂得，他是我的儿子呀。大单于，真金人一定会保佑您的，他也一定会保佑您的儿子大王子。大王子的母亲在天也是有灵的。夏乐呀，哎，咱们都老了，上天有眼呐。以后墨毒我就交给你了。哎，我是对他的亏欠太多了，该给墨毒娶个女人了。好好，额姨，你看这些花多好看，我要把它带回去做成胭脂。额姨，你怎么了？你回不去了。为什么？大单于要把你嫁给墨毒。你可不能和我作对啊。感谢真金人给我们带来了王子，但愿真金人保佑我们的王子远去，永远不要睁开他的双眼。夏老大叔，您不愿意我回来啊？但愿真金人保佑我们的王子像天上的鹰一样远走高飞，离开这个雾蒙漫天的地方。我哪也不去，只有阿爸能保佑我。你就装傻吧。
阿爸。来吧，我的儿子。怎么样？很好。啊，那就好。默读啊，你说是天大呢，还是草原大？草原大。错了，天大。天有多大，这草原就有多大。儿子，只要你娶了女人，就知道这天有多大了。舅舅，舅舅，是默读娃子的。老东姑，今日是我们王子的大婚之日，晚上带你的女儿去跳舞。大王子？对。是默读？是。哎呀，小女身体不好，就不去，好吗？阿爸，我去。舅舅不可胡来。阿爸，我要见默读，晚上我会去的，你们请回吧。那好，晚上见。从今天以后，你就变成一个真正的男子汉了。默读是大单于的长子，因去领兵打仗，却打白东湖
打败月支，统一草原。怎么，你想带兵了？孩儿要10000精兵。好，我给你精兵10000。加油！精兵10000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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儿子，慢点，慢点。再过两年呢，阿爸也给你娶个女人。儿子还小。哎，今天怎么喝这么多？哎呦，大王，你真要给他10000精兵啊？嗯。是啊。但是真能领兵打仗，他就是我的儿子。他要是不能打仗，那我就立你的儿子。是我们的儿子。哦，对对对。嗯，我们的儿子，我们的儿子。大王啊，默读他有了兵，你就不后怕吗？哎，我怕什么呀？哎，他还能杀了我呀？既然默读有了兵，你就让他去打东湖吧。还有那个夏乐，嗯。就是一只狠毒的母狼。嗯。舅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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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贺大王死了，大难不死。必有后福。嗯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舅舅，你是我的。大王子，大王子。天不早了，胭脂等着你呢。
把新娘拢在一边？他喝多了。哎，大王子，上床。大王子，大王子，听话了，听话了，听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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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好了，你也就别再生气了，你们就好好恩爱吧，啊。舅舅，咱们回秦国吧。不，我要杀了他。杀谁？莫毒。还是把孩子生下来吧。要是儿子，他就属于草原。看看，这有了男人就是不一样啦，更漂亮啦。那个默读没对你说我什么吧？没有。看，这大单于赐的，你拿回去给你的默读和那个夏乐大将军喝了吧，这可是上等的好酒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叫默读，这是同曼大单于赐的好酒，额爷让我拿来给你。什么都不知道，这是额姨让我拿给你的。大王子，卫队给你准备好了。默读，你要相信我，
不一定是这个酒呢。大王子，这些都是夫人给您钦点的，您的卫队。另外，大王给你点的那一万精兵，其实都是住在边疆的一万牧民呢。这些孩子都是没有爹妈的孤儿。你，是吧？几岁了？13岁了。你们中间有女人吗？我们是男人。我们是男人。我怎么听着有女人的声音啊？我们是男人。好，是男人，就都给我练兵去。夏将军，练兵。练兵去。练兵。准备上马。愿意跟我到东边去吗？愿意。这才是我的女人。男人，男人，放我下来！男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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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男人。听着，这个叫鸣笛，我发明的。从今以后，我的鸣笛射向哪里，你们就跟着射向哪里。听到没有？是男人，是，是不是勇士？是。大王子，大王子，大王子，您已经具备了王者的风范，又要大祸临头了。舅舅，舅舅，挺住啊！舅舅，舅舅，挺住啊！舅舅。是个女儿，舅舅，是女儿，咱们回秦国吧，啊，回秦国，回秦国。
来，大王，喝药。小心烫。再来一口。去把默毒给我叫来，我有话跟他说。有话呀？什么话？哎，我这就去。说，到底是真的来祈祷我的平安，还是我阿爸派你来监视我的？大王子，你是真的傻了，你还是装傻？大王子，我是你母亲家的族人呐，你母亲不在了，我一定要保佑你早一点继承匈奴的王位呀。大王子，大单于传令，请下洛将军回去。那个夏乐他回来说，默毒大王子啊，他不愿意回来见你。我的儿子不愿意来见我。单于，哎呀，单于，你别生气啊。单于，我看啊，还是立咱们的儿子为王吧。前方八千马队，哎，怎么了？前方八千马队，快告诉大王子。是。报大王子，前方八千马队，快去打探敌情。是。所有人集合整队。是，集合整队。不会是大单于他们吧？大王子，真的不是我。这个贱人，你杀吧，我知道你早就怀疑我了，不过在我死之前，求你让我说句实话。说。夫人的确是让我监视你，这次你回来，她就是要杀了你，然后把我许给小王子。从我第一眼看见你起，我就知道我是你的。如果不信，颜值愿死在你的面前。大王子，十天以后你父亲就要立你弟弟为王。怕死？不怕。为匈奴大本营。是。
谁说我要去打东湖了？单于，东湖人都抢走我们的牛羊了，墨毒他还只会练兵。单于啊，墨毒要是不死的话，我们的儿子怎么继承单于大位啊？你给我听好喽，墨毒是我的儿子，雅毒也是您的儿子。来人，有。更衣。是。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到草原上去透透气。哎，大王，你这身体不适，就不要出去了吧。大王子，你还记得你小的时候你母亲是怎么死的吗？你还记得你是怎么从月职逃回来的吗？你还记得你的那只羊是被什么酒药死的吗？那是真金人在保佑着你，你是我们草原上匈奴最称职的代王，大王子是战无不胜的。是。心天而生，养心草而食。狼才是草原的首富。那边是些什么人呢？好像是大王府的血液，给你狼性的凶猛。从此你有顽强的生命力，不论草原山地丛林冰天雪地，从此你有了强大的战斗力，不论胜负残酷艰难血流成河。狼的脚印遍布高山，遍布森林，遍布草原。墨毒，多生灵，我问你，你带这么多兵回来是要杀大王吗？想替代头狼了？草原山地像我的儿子，从此你有了强大的这样，不论胜负残酷艰难，向这儿射。魔毒，没有天一样的胸怀，你的剑是射不出来的。生命不公，永不言败，咬死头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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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就是狼王。儿子，上！上啊！你向前进，向我来，向我来！艰难血流成河，狼的脚印遍布高山，遍布森林，遍布草原，秀丽生存，捕捉生灵，共永不言败，咬死头狼，咬死头狼，咬死头狼！你呀，你就是狼王！单于。墨毒，你连自己的父亲都敢杀、啊！我的儿子，你可以征服整个草原了。是你杀了我的父亲！大王子，小王子怎么办？给父亲祭奠。大王，大王，我求求你放了我的儿子吧！我愿意给你当胭脂，我愿意给你当胭脂。大王子，大王子。What?
之心！大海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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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海云。大人，匈奴的头曼大单于被他的儿子默毒杀死了。默毒自立为大单于。默毒这个软蛋，除了逃跑，只会杀自己人吧？咱们不如趁他们乱出兵。既然他把他的父亲杀了，我们就有理由派遣信使对他兴师问罪，要老头曼的那匹宝马。如果他不给，我们正好有机会对他骑兵啊！敢咬死头狼的狼，必有野心。你作为信使，出使匈奴。是。现在匈奴的大单于是默毒，不是头曼吗？默毒杀了头曼，当上了匈奴的大单于。他怎么能杀了他阿爸呢？我要去找默毒。悠悠，默毒是大单于了。悠悠，这……大人，大人！哎呀，不好了，老头们那匹宝马跑了。什么？跑了？跑了。跑哪儿去了？不知道。还不快去找！是是是，子子，你给我跑，找马去！你这个废物！大人，消消气。其实匈奴原有比宝马更宝贵的东西。哦。上次我出使匈奴，看到了默毒的胭脂，那可是美貌无比啊。啊？那大王，这不可吧？有何不可？要他不给，我们就出兵，趁他羽翼未丰之时灭掉匈奴。是。大单于，来试试这个。你做的？嗯，我在想你穿起来一定很威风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很漂亮。不过飘带好像有点短，如果再长一点，骑在马上一定很漂亮。我觉得你穿更好看，试试。好。嗯，还是你穿好看。大单于，大单于，你的宝马自己跑回来了。是不是你自己跑回来的？啊，谁也抢不走。下去吧。是。来，胭脂。哎，骑上马让我看看。嗯。
我们东湖大人非常高兴你送的宝马，可是这宝马它跑了。东湖大人说了，如果你愿意把你的胭脂送给他，他就不出兵。放肆！放肆！行刑柴民立即出兵讨伐东湖！行刑柴民立即出兵讨伐东湖！饶氏，听我送开！啊，柴民，跪下！先去杀羊上酒，款待客人。什么？去！柴民，嘿！先起来。大单于，你这就算是答应了？我怎么会因为一个女人而得罪强大的邻居部族呢？好，大单于明智，那我就等着了。去吧。单于，大单于，都下去吧。嗨，丢人！大单于三思啊！大单于，胭脂愿意去东湖。你说什么？我知道大单于一直有雄霸天下之心，胭脂愿意为匈奴去东湖。不行，胭脂的命也是大单于给的。你根本就不明白，千里马没有了，我可以再养，但是我的女人我不能送给别人。我是你的女人？你当然是我的女人。大单于，如果没有疆土，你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胭脂是心甘情愿的。来，快快快！哎，大王，胭脂。好看，这么美的一个人，哼，跟了墨毒这样的草包，委屈你了。看来墨毒这小子是不值得提防了。改日，
派人把靠近我们湖边的那块湿地要过来，然后再要一块，再要一块。对，这样我东湖不足，不出一兵一卒，匈奴就全是我的了。是，太美了。别过来！你这是在干嘛？别这样！离我远点！好吧，我不动。立刻派兵，攻打匈奴，男女老幼，一个不留！是！东湖大人，拿来。真是天底下难得一见的美人呢，啊！为了墨毒，为了匈奴，为了你们部族，和我交换！大单于，嗯，大单于啊，您找我？对，变天。让你看看地图，月之东湖，我们夹在中间，南面是秦国，我们是三面受敌呀。当年秦将灭我匈奴200,000大军，我现在大单于啊，河套地域可是有着充足的粮食和兵源呢。对，先打秦，派人去找舅舅回来的人说，这秦早已统一了中原呐，就这，他们是怎么统一的？好吧，让我自己静一静。
父亲，别吹了，我心里特别乱。舅舅，你应该把女儿的事儿告诉默读。不是想告诉他，可是默读，他好像又要跟秦国打仗了。单于，我又来了。你不会高兴见到我吧？这次你又想要什么？我们东湖大人对你的胭脂可是非常满意。我们这回要的是我们两个部族之间那块带湖泊的土地。你说怎么办？土地坚决不能给单于。嗯，大单于，土地坚决不能给啊。是啊，不能给啊。嗯，你说呢？大单于想给那就给吧。土地是匈奴的根本，怎能说送人就送人？来人呐，把他拖出去给我砍了。是。大单于饶命，饶命，大单于，大单于饶命。你要干什么？杀了我，我们东湖大人会踏平你们匈奴的。啊！哈哈哈！踏平东湖！踏平东湖！踏平东湖！阿爸，该忍的我都忍了。明天我要大败东湖。你是谁？到底是谁？去征服去吧。怎么是你呀？统一你的草原去吧，只有你才是草原上的单于，你知道吗？生你的那天，真金人把月亮挡上了，草原上一片黑暗呢。突然你的声音在啼哭，月亮出来了，真的，千真万确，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真金人在指引着你，包括你杀你的父亲。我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为什么要让我杀了我的父亲？
本来可以用我自己的方式，另一种方式得到我想要的东西。怎么，害怕了吧？我后悔，对，我后悔了。我每天夜里都会梦到我阿爸，我每天夜里都从梦中惊醒。你看，爹爹，你看，真金人真的出来了。他在说去灭掉东湖吧，我保佑你，整个草原都是你的，你才是伟大头曼的儿子。我是伟大头曼的儿子，我才是真正的单于。我的匈奴勇士们，草原、牛羊、女人，都属于你们。今天跟着我去踏平东湖，我的眼前不能再有敌人，出发！啊！加洛将军，留守大本营，防止月之人偷袭。大单于，您就放心的去吧。踏平东湖。九九，等我打了胜仗回来，我就娶你。你不祝福我吗？我要统一整个草原。默读，为什么草原上的人一定要打打杀杀？难道我们就不能共用一片草原吗？你们打来打去，受伤的都是我们女人和孩子。我不去征服别人，就会有别人来征服我们。九九，等我打了胜仗回来，草原上就再也不会有征杀了。你说默读会不会想到你已经有了我的骨肉？嗯，你，我的孩子！啊，当我们的孩子出生的时候，就是我踏平匈奴的日子。你是谁？默读啊！来人呐，来人呐！默读，来人呐，来人呐！默读，啊不，
墨毒大单于，你饶了我吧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，我把我的一切都献给你。我要你的脑袋。你饶了我吧，留下我的脑袋吧。对，这是你的胭脂，我把它还给你。可我只想要你的脑袋。大单于，求你，求你不要杀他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攻打匈奴。是啊，可你要了我的女人，还想要我的土地。把东湖大人的脑袋做成我的尿壶。那寨里的东湖人呢？全部杀掉。是。墨毒，你要连我肚子里的孩子要杀吗？求你不要杀他们。云芝，你不要杀他们。云芝，你怎么了？云芝，云芝。胭脂，我的胭脂。舅舅，我感到有什么地方不对，我们还是走吧，啊！舅舅，妮子，出来，妮子。你是谁？我是真金人。你是人是鬼？洛将军，来，坐这儿。你怎么坐在大单于的宝座上？这本来就是我的。你疯了吧？我没疯。你就不怕墨毒回来？你认为他能回来吗？全洛呢？在单于帐篷里。夏洛，你敢抢我的女人？坐我的宝座，怪不得你逼着我杀了我的父亲。本来我想杀他，他儿子把他杀了。夏洛，我今天砍了你！认识吗？你认不认识？
求情，莫多，看在他多年功劳的份上，放了他吧。你敢抢我的女人，坐我的宝座？他们将军只是做了一个梦，现在他的梦醒了。只要你有一颗宽容的心，这片草原才真正的属于你啊！莫多，不要嫁莫多。把孩子还给我。还。我叫你看，妮子，妮子，到妈妈这儿来，妮子，快来，快来，过来！别动！不要伤害我的孩子！他是谁的孩子？我说，不说我杀了孩子。莫多，那是我们的孩子。莫多，他是你的孩子。不要说，别动！放下刀。放下！找你阿爸去吧。若干年后，默读统一了中国北方整个草原。